我原本以为缅因猫都是像这样帅出天际的，但直到我看到这群缅因宝宝之后，缅因在我心里高傲且霸气的形象一去不复返。就你很难想象有猫界易烊千玺之称的缅因猫小时候会如此的潦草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形容了，你直接看吧。缅因猫小时候非常潦草，确实好潦草。来看看，看看你的脸，哎呀。确实，不光潦草的缅因宝宝颠覆了我对缅因猫的认知，还有缅因的智商也未必都是聪明的。同样是喂食冻干，聪明的缅因是这样的。而不聪明的是这样的。你是看不见吗？就必须要这么喂才行，是不是？我放在手心上面你就看不到了，是吗？脑子，眼睛。哪有人就要说了，这不能说明缅因不聪明，可能只是单纯的眼瞎看不见而已。不要紧，我还有证据。你看谁家聪明的猫会在水盆里洗脚，谁家聪明的猫会把头卡在楼梯里。这只叫莱恩的缅因猫真的是把所有的技能点都加在了帅气上，智商是一点都不加呀。恰巧我来的时候带了城市一口 K00 奶高粱当做见面礼，这是为一至四个月小奶猫专门研发的猫粮，营养成分接近母乳，正好给这群小潦草们吃。 K00 奶高粱的独特之处在于含有添加了羊奶粉和乳铁蛋白的冻干粉，特别有助于小奶猫免疫力的提高。看着小奶猫们吃的这么香，猫妈妈也忍不住要进来一起吃，毕竟月子餐也很重要。总体来说，缅因猫活力十足，温顺亲人，绝对是家养宠物猫替零替对的。而且缅因也一直都是我心心念念的下一只猫，但我现在就很担心智商问题。我的布偶智商就不高，到时缅因万一智商也很低，我真的很难接受这样的事实。当然，如果你不在意猫咪的智商高低，那么缅因猫你值得拥有。心里种下一颗种子，哒啦滴哒啦，它能实现小小愿望，有神奇魔法。